接着上集讲木谷这一盘的和吴清源的打入啊，吴清源与木谷是连昌十番棋第一局，在左边啊，战役之后啊，这个棋木谷感觉空还是不够啊，还要继续打入啊，就是说这块棋还是太大，现在这里已经进不去了啊，这里已经进不去了，那么这里还是太大，这里有点味道，但是现在还没有太多的棋啊，没有太多的棋。所以啊，要打入这个地方啊，他现在这里跳一个，好，接上啊。我们看啊，这里边从我们就是我们的角度来说啊，我们职业棋手角度，这个棋也不太好打入了啊，也不太好打。但是啊，木谷就是在这种不太好打入的情况下啊，能更深的打入啊。那么吴清源这个在左边应对打入啊，打入的攻防中，这个白棋处理的很，应该说是比较好啊，比较好，白棋占有了优势。那么这里边又要来了啊，点角啊，这个点角呢，白棋毫无疑问啊，只能走这个啊。这个棋要说收官呢，倒是很正常，比如说这个拖一个啊，这是有这种收官手的。那么你如果搬这个，他退。你接啊，他这个一搬，再一搬啊，一胡一吃一接啊，这个火程就很大，但是白棋可以不要啊，不要这个子啊，这个子让他退回去啊，这样走，这样可能黑棋有点危险啊，有点危险，黑棋觉得有点危险啊，黑棋不干啊，他这个打入是有预谋的啊，这里点一下啊，我们看下一步，他居然在这里靠了一个啊，这么近的地方啊，就这么狭窄的地方，居然还在这里要靠一个。我们看一看这个靠白棋怎么硬啊，是上边搬还是下边搬还是长还是走什么啊？这个棋，我们首先看上边搬啊，我们第一感觉是啊，这个上边搬对吧？第一感是上边搬，上边搬怎么办呢？这木谷有招啊，这个棋的他说这个棋要会怎么走呢？这个棋他尖一个啊，先尖一个啊，尖一个呢，你啊这个棋如果走这个，他一搬啊，你再走这个，他一虎啊，这就是一个打劫火啊，这个打完劫白棋就很难过了啊，白棋很难过。我们说了啊，木谷全是铁控，但是呢这虽然也有劫，但打完劫很难受啊。这个棋白棋不能这样走，白棋走这个啊，走这个呢他接上再度过，接这个白棋度过啊，度过的时候呢，黑棋如果啊，这把可以搬一个啊，断是不成立的啊，断是不成立，断它好像是可以这样吃，你长出来它走这个，你这要争掉，你走这个的时候它一搬啊，这就死了，这就死了，所以这个不行啊，不行。那么它怎么办呢？黑棋有顽强的手段啊，黑棋顽强，黑棋退一个，退一个，白棋呢这个只能接了啊，它再搬一个，搬一个呢，你如果应该说是打吃一个，打吃接上不行啊，接上这么一退啊，再长啊，依照这个二路口诀啊，就六死八活啊，这是六个，六死八活七个补一手啊，这是科学的口诀啊，有以前说七死八活是不科学的啊，科学应该是六死啊，这六个死八活啊，这六个死了。这个棋打吃的时候不能接啊，这个棋不能接，打吃的时候不能接，走什么呢？单虎啊，打劫。这个劫啊，这个你搬的话，如果搬的话啊，他这样打吃打劫；如果退的话啊，走这个，你说这个也是打劫啊，打劫。就是打完劫啊，白棋这个地方近于崩溃啊，就是什么空都没有了啊，这个棋不行。而且呢，黑棋是白来的啊，黑棋本身就是白棋控，就进来黑棋随便找什么劫估计就可以满足啊，就可以满足，所以这个棋不行啊，这个棋不行。那么上边搬应该是不太行啊，上边搬不太行啊，不太行。
个棋怎么办呢？就底下扳啊，底下扳，底下扳，就底下扳，底下扳。底下扳呢，它又在这里靠了一个啊，大家看啊，这棋又在这里靠了一个，这里靠了一个，这里靠一个，它寄托于什么呢？比如说你虎一个啊，虎一个，它一长，你再一长，它搬过去了啊，这也占便宜了，这个官子和。破空连在一起了，这个不行啊，所以他这里靠一个，靠一个白棋呢走了一步不是太好的棋啊，后来他复盘的时候这个棋不太好，他立了一个啊，这个被白棋被黑棋便宜了啊，黑棋后来产生一些手段，他说应该走什么呢？应该走这个啊，应该走这个，你吃的时候你搬的时候啊，他在单阶上啊，单阶上啊，你。搬这个的时候呢，它可以挡上啊，你吃它这一吃，你提掉它接上啊，这个棋局部黑棋死了啊，这个接上如果接上的话，白棋走这个死了啊，这样子死了，那么黑棋这里可能便宜就不大，它当然不会去把棋走死了啊，我们看一下碰这个，但是呢这个我们也可以看到啊，这个点大概谁都会，那么这个靠和这个靠确实是木谷的绝招之一啊，就是吴清源也被他迷惑去跑去立了一个啊，跑去立了一个这个棋，所以这两招啊真的很有迷惑，也值得我们学习的两招啊，在困境当中啊，这两靠产生作用啊，他立一个，这个靠，这靠立了以后怎么走呢啊，这时候我们看一下，看一下啊，我们再想替黑棋想一下，黑棋下一步走哪里啊？如果是长这个啊，那肯定不行啊，这个棋这一退，这什么棋都没有了，这什么棋都没有，那破点小空没有什么用啊，这破空这等于没破一样啊，这没有用。这个棋手筋呢在这里啊，手筋在这里，大概有的朋友可能想出来，这就搬一个啊，搬一个。抢手啊，抢手搬一个，令白棋还是比较难办啊，比较难办，就是说你有可能上当啊，如果走这个那你可能就上当了，他一打吃啊，一吃一提啊，我们看这个棋就不容易吃了啊，已经不容易吃了，为什么说不容易吃了呢？这里有长啊，你现在或者接，你走这个他当然是不怕啊，这样打劫就出去了啊，对不对，这样出去了，然后你要接这个呢，他一立啊，你一虎他一团就活了啊，你走这个他一长啊也活了啊，为什么说他也活了呢？你现在得吃这个啊，吃这个他打吃你接上他再吃啊，你提掉他就算接上啊，这样走啊，就活了啊，就活了，对不对，就活了啊，你这样吃也一样啊，这样吃也一样，刚才这样吃大吃都是一样的，这就活了啊，所以不行啊，这个棋这样大吃不行啊，这样挡上不行，这个挡上不行，这个扳啊是一步手筋啊，大家看记住啊，这个扳是个手筋，扳是个手筋，那么白棋呢没有办法，白棋只有这样大吃啊，这样大吃啊，这样大吃。这个棋啊打吃，那应该从局部来说这个黑棋成功了，黑棋只需这么一退啊，他一提掉啊，这么一做就活了啊，先做这个，但是这个活了呢是不能满意的，为什么呢？就是这个活了以后我们刚才说了打入啊，还得考虑到一个是得失，再一个先后手啊，先后手也是得失的一部分，白棋争到了先手，这样虎一个令黑棋十分难受啊，令黑棋十分难受，那么你就得啊走这个啊，走这个啊，走这个，然后呢还有这个飞这个啊，飞这个，所以呢这样不行啊，不舒服，不舒服，这个棋
行啊，不能这样走。黑棋这里虽然便宜了，还是不干啊，他走了这个啊，走这个吃啊，这个接上啊，接上。接上以后呢，这个棋如果你在这里补棋啊，在这个棋因为它很麻烦啊，这你不走的话马上一接这一吃啊，这出棋了，那么白棋需要补一手，补在哪儿呢？补在这儿啊，这还有打十，这还有刚才那个棋，那么白棋补在这里了啊，白棋补在这里，白棋补在这里，补在这里呢，它就是啊走了一个这个啊，这个贴住啊，贴住啊，这个日本有一句术语叫“见和”，所谓“见和”就是二者，翻译到中国来就是二者必得其一。这里呢，挡这个，他要吃这两个。这里呢，还有一点棋啊，还有一点棋就是活棋，就是官子便宜，这个会拖。拖呢，你这样走呢，后手，比如说拖，比如说他现在走这个啊，来拖呢，他可能白棋可能就是说去这样走，你退，他接啊，你做活啊。那么白棋把这个走一下，再走一下，把这个吃掉啊，把这个吃掉，把这个吃掉可能是比较正常啊。这就是这见和，二者必得其一啊。这里二者必得其一啊，所以白棋肯定能吃掉这个，或者把这个角补上啊。这两个必得其一，那我就考虑在别处走更大的，或者是有一些不安定因素。那么有什么不安定因素呢？就是这里有点不安定因素，就这个子以后它可能长出来，现在长可能不太行，它尖或者是靠给能给靠死了啊，有不安定，这还有靠这个啊，这等等手段啊。那么白棋这里反正是见和，就是我二者必得其一，你走这个，我走那个啊，这样我就赢了。那么他在这里补了一手啊，这个地方味道不好，他把这里补了一手啊，补了一手。补了一手呢，黑棋呢，也就是他没有走这个啊，没有走这个，他拖这个，搬啊，我们刚才说了不能这样走啊，这样走被人一退啊，被人一再走这个，再长一个，这两边都走到了啊，两边都走到了，所以不行啊，不行。所以呢，他要走这个，接上，就这个，啊，这样走，这样，走成这样啊，走成这样，现在呢，白棋啊，应该是什么？应该把这两个吃掉。他这里打入，我们说告一段落啊，这个就是在收尾了。但是瞬息万变啊，这个高手因为他有的时候也有盲点啊，他也有就是说他没有看出来的地方啊。这个棋应该正确的呢，应该走这个，然后他走这个，他再走这个啊，走这个啊，这样子走，这样子，然后就白棋还是优势啊。结果呢，他没有这样走，他为了更便宜一点啊，他飞了一个啊，飞了一个，就是白棋呢想飞一个，如果你硬一个啊，比如说你硬一个或者是怎么硬一个，这样硬一个的话，他走这个，走这个，这样便宜两目啊，这样可能便宜两目啊，这个高手的便宜两目也是很大的一个便宜，这样便宜两目啊，他又为了贪图这个便宜，没成想啊，这里出现了一个大失误啊，一个大失误，他飞了一个，那么木谷先长了一个长一气啊，白棋挤住，以为没有事了啊。好，我们观众朋友自己看一下啊，这个棋黑棋有什么棋？黑棋这里出棋了啊，这里出棋，因为他已经是劣势了啊，就是说黑棋已经劣势了，他正在极度的，就是说在寻找白棋的。就是缝隙啊，也就是说这个毛病啊，那么现在最后一搏的时候来了啊，这个棋是有名的一个妙手啊，直接搬一个啊。
一下就出奇了。我们说这班如果退呢，被他一挤啊，死了啊，就接不上了啊。大家看街上死了啊，走这个一吃就死了，只能打吃啊，打吃。没想到木谷有这一个利的妙手啊，形成了打劫啊。好，这里再顺便说一句啊，这个我们不要乱打吃啊，这个打吃不是轻易可以打的啊，以后说不定有劫财或者是必要的时候才打啊，先不要打吃。有的朋友可能哎马上先打吃一下，这可能损失一个劫财啊。他走这个啊，你如果提呢，他就在找劫啊，在找劫啊，找什么劫再提回来啊，找来提回来。嗯，所以呢这个棋啊又成了打劫啊。白棋呢利用这个打劫，白棋一开始打劫，那么白棋也就不怕了啊，就是没有办法了，打劫他就先接上。接上呢你不能走这个或者紧住他气啊，只能紧住他气，不能走这一类，这就没有劫了啊，这从背后收棋就没有劫了，那么也得损啊，他走这个啊，那么他跳一个，嗯，顺势啊把这个官子也收了啊，也收了，嗯，对，好啊，再跳，长啊，好，我们看打入啊，打入本来是结束了，再又产生这么多结果啊，所以我们对待打入的时候一定要有各种思想准备，还得继续走这个啊，继续走这个。这个棋呢，白棋搬啊，白棋搬，白棋趁机啊，趁机搜刮民财啊，就是趁机把它空全部破掉，然后变成一个大劫。加啊，还是打劫啊。你如果说搬呢，他就吃，还是打劫啊，就是总之是打劫。那么就是长啊，长，他先立一下，嗯，然后接。挡，在长，在挡上啊，这个时候呢，就形成了真正的打劫啊。这个打劫啊，也要讲技巧。我们说，比如说现在这种情况啊，打劫要从外边进气，不能先提劫啊。你先提劫的话，他一走这个，你再吃的话，他先手劫了，那就差一个劫财啊，差一个劫财。所以这个棋啊，要紧住外边啊，紧住这个，嗯，紧住这个。如果这样打的话啊，这样打劫，他白棋提过来以后再提的话，就是说如果劫白棋劫胜了啊，再提的话，他就没有那个什么了啊，这打吃就打不到了。所以这个时候啊，他走这个，然后啊是这样的，嗯，就是现在他团这个，他在这里打吃一下啊，以后要再打打不到了可能啊，接上。然后打吃，这里提掉啊，这里点了一下啊，接手再打劫，嗯，这个棋呢，白棋也有不少劫财啊，白棋在这里先搬了一个啊，搬了一个。黑棋挡啊，啊没有，先提劫，然后黑棋啊在这里走劫，啊走这里，啊然后提劫啊，走这里，啊再提劫啊，再挡上，啊挡上。这里劫财太多了啊，这里劫财太多了，所以黑棋一挡这个，白棋一看这个棋劫财太多了啊，这里你这么长，他以后飞什么劫财太多了，他一看不好走了，索性把这提了啊，因为这边也占了不少便宜啊，没办法，劫财不够啊，这个这样走，提掉啊，提掉这个，提掉以后啊，这里给他搬了一下啊，搬了一下，嗯，搬住，
我们看这里怎么活啊。这个棋啊不能去接或者长啊，接的话被人一尖啊，长的话被人一尖也死了，因为这里已经是断不了了。那么这个棋它走了这个打吃啊，打吃再接上嗯，然后再补一个啊，活了啊。这个棋呢被耗竭了一下啊，被黑棋啊，这个白棋被黑棋耗竭一下。我们这块虽然白棋后来进来了不少，但是毕竟啊，这个进来的没有他这个角也活了是吧，这个已经被破了很多，那个角也被破了很多，这样呢实控呢现在就对黑棋有利了啊。这个棋黑棋已经要赢了，这块因为这块也很大，所以这个棋啊，我们看打入所产生的效果啊，沧海桑田啊。我们再回顾一下这个打入啊，再回顾一下，嗯，再回这里啊，这里的打入，在打入的时候啊，所以有的时候必须啊，所有的棋都要看清楚。即使像吴清源这样的高手居然也被迷惑啊，最后出了一个非常不应该出的棋啊，被木谷卷进来啊，卷出了打劫啊，卷入了打劫、这个木谷这个精神啊，我们是应该学习的。这个棋在这样狭小的地带居然还能搞出棋来啊，还能搞出棋来那个打入没有木谷不算成功啊，就是说算两分吧，也不错，双方各有所得吧。但是因为全局是开始不利啊，开始不利啊，这个开始不利。我再回顾一下这个打入啊，这个应该说是很值得学习的一个地方。第一啊，走这个，挡上啊，这个两个谁都会啊。那么这个碰啊，真的很令人困惑啊，就是把。你在这种情况下把碰来碰去啊，尽管后来吴清源走错两步啊，但是以这两个碰已经把他给迷惑了啊。我们刚才讲了这样走啊，有这样的棋啊，我再摆一遍，这个棋是这样这个棋还没有搬啊，如果走这个就胡啊，那么如果你硬吃刚才忘了摆一个啊，还有这个，如果走这个的话他也是活棋，他可以先搬这个啊，我们可以看一下啊，这个搬一下，你顶上说这样一加就活了啊，一搬也活，一加也活啊，这都是活棋啊，就是你这样走的时候那么就是挤过啊，挤过走这个搬接上单退接上啊，单退，因为走这个不行啊，走这个就单接它就完了啊，这个争掉，这个搬住，那么退这个，接这个，搬的时候打吃啊，我们刚才再讲一遍啊，这个接上的话是六个啊，这二路六死八活，死了，那么只能什么呢？在吃的时候虎一个，这个。打劫活呢这主要是白棋上面搬啊，所以因此呢上面搬呢就是一个打劫活的结果，基本就是一个打劫活的结果啊，所以这个上面搬不好啊，不好才底下搬啊，这底下搬这个碰啊，迷惑之招啊。那么黑棋又碰一个又碰一个，这两个碰啊真是怎么说呢，是给对方很大的一个迷惑。白棋立一个，刚才讲过了啊，这个立是不好，他应该搬这个啊，搬这个呢，如果你连搬啊，他接上啊，如果走这个呢，他一单挡啊，这个棋就基本上死了啊，基本上死了。如果说接这个行不行呢，接这个他可以单长一个啊，可能可以单长一个，你吃的话啊，他也是走这样一样啊，大同小异啊，这样死了。所以白棋正确的是应该搬这个啊，搬这个
但是这种被他一碰啊，因为当时这个棋也是比较紧张啊，比较紧张。嗯，这个下到有一步棋的时候啊，一会儿我再讲，有一步棋木谷鼻子都出血了啊，鼻子都出血了。等会儿告诉他哪招啊？结果他立这个啊，立这个。立这个时候呢，他又搬了一下啊，搬了一下。嗯，吃。大家记住啊，这个吃是不可取的啊，这个吃是很坏的一步啊，被人一尝啊，被人一尝，你再接这个啊，被他这个一挤啊，一挤或者一煎，嗯，这样啊，这个不行啊，这个也不行，所以这个棋啊只能上面吃啊，只能上面吃。我们刚才讲了啊，这个棋如果走这个的话，他提掉啊，做活虽然很大啊，也很大，局部算是成功了，但是落了后手啊，打入结果啊，这个先后手很有关系。这个被人一走，这个再一飞啊，这个棋还是输了啊，输了就不行啊，就不能采取这种做法。嗯，啊，这个棋，那么他就是啊，挖了这个啊，挖这个先手，嗯。啊，他要提掉啊，提掉啊，提掉以后呢，他就什么挡了一个啊，挡了一个，占一些官子便宜，挡了一个。那么这个时候啊，这个时候他补了一下啊，就是刚才我讲过了，AB 见合，就是说吃这两个跟这个活角啊，都是黑棋只能得一处，白棋也只能得一处。那么这两个剑合呢就可以脱先了，在这里补一个，因为这里味道还是有点坏啊，在以后比如说什么靠啊，你如果你补的话，它甚至能搬进去啊，你断了它这么打吃啊，啊等等手段啊，就是有一些麻烦，所以他补了一个啊，把这个麻烦补掉，把麻烦补掉。这个所以呢，这样这补掉以后呢，他就脱这个啊，说这个，这样走，嗯，啊，这个可以让他活啊，但可以让他活，嗯，然后他就是吃这个啊，吃这个，啊，他首先呢，刚才他啊，先走的这个，走这个，嗯，拐一下啊，啊，这个棋应该是啊，应该并一个。就挡一个，然后吃掉，这样就白棋就赢了啊！但是白棋节外生枝，这个高手他都想能便宜一目就便宜一目，那么恰恰是这种思路啊，这种也是一种贪婪啊，是一种贪婪，就是造成了这个失误，他这个飞一个，飞一个希望什么呢？就是希望他这样走一个，然后呢，他一走这个啊，或者是、啊、直接靠住。他退一个，退一个呢，他也退一个，走这个，啊，这样便宜两目啊，这样便宜两目。我们看为什么便宜两目呢？就是如果这样走啊，大家看这里是两目，如果走这个呢，啊，这里是四目啊，就是便宜这两目。所以白棋为了占这两目便宜，所以就飞了一下，但是正好这里出棋了啊，就打入的结果变成了打劫的结果啊。这个再给大家摆一下啊，搬一个。啊，你啊，出棋，嗯，啊，这样就变成了打劫啊，就是刚才我摆过的打劫啊。那么这盘棋呢，我们就讲到这里，这两个非常精彩的打入，这盘棋最后啊还是白棋赢了，后来黑棋又出现了失误，白棋最后赢了，但是。啊，在这招的时候啊，刚才忘了讲啊，这个棋在拖的时候，在退的时候，木谷的鼻子居然出血了啊，就出血了，就可见其激烈的程度。好，今天这集就讲到这里，谢谢大家。